比特币回调后还会继续暴涨吗？山寨季何时开启？如果你对这些问题感兴趣，请随我看下去。我们先看到比特币的周线，我们可以发现呢，如果我们点开 USDT 的市值，你可以发现呢，目前正在非常狂暴的上升当中。我们都知道，比特币要上涨，它需要有资金流入。那资金流入目前呢，最主要就是3个管道。第一个，你必须透过 U 的方式来买。如果说没有更多的 USDT 被铸造出来，那么场内的资金就是有限的，就是一定量的。那么这个市场它就不太能被推出一段距离。但如果说我们市场呢能有不断新的 USDT 被铸造进来的话，我们才能有上涨的行情。你可以发现我们过去在3段周线级别加速的上涨呢，都是配合了 USDT 疯狂的蒸发还有铸造，我们才产生的。因为有新的资金流入了，毕竟我们买比特币其实都是大多数都是用交易所的 U 去买的。那第二点呢，就是我们要有 ETF 的流入。你可以看到呢，我们当前呢其实还是在一波流入潮当中的。虽然说我们目前呢，昨天是流出4亿，其实4亿呢它绝对不算少了。如果我们打开图表来看的话，对比一下，它绝对不算少。你看一下这是我们有史以来从上市第一天到现在的流入流出图表。长条图就代表当天的流入流出量，那么橘色线代表是比特币的价格。至少我们在过往这一年的行情里面因为我们都知道 ETF 它绝对改变了市场。我们现在呢，但凡要有多头趋势，我们一定要有连续的 ETF 流入，而且是大量的你可以看到，我们在今年的2、3月的时候呢，我们都是符合这种情况的。上涨的时候，它一定是有连续巨量的 ETF 流入，我们才能有上涨。那我们这段更是如此。我们这段开始加速的时间点呢，就大概在6万左右。我们也从6万开始呢，连续的疯狂的流入而且我们的流入量是在持续创新高的，它没有下降来的意思像你可以看到我后面呢，在上涨的这个末期它就慢慢就没有流入量了。那我们现在是没有出现这个状况的。其实你说我们昨天的这种流出它确实值得我们注意关心一下，但绝对不代表我们这波多头走势要结束。像我们这样子的流出呢，我们在过去其实都是有看到的。比如说我们当时在11月4号流出了大概5亿左右，然后我们在11月14号也有流出4亿左右，所以我们在昨天流出4亿呢，它其实过去也就有出现。不过我们流出它大概就持续个1天、2天、3天，它不能持续太久，因为我们很快呢一定要进入这种连续巨量的流入当中，不然我们的多头走势是难以维持的。你可以看到我们在过往呢，即使是在一段震荡当中的反弹它也是伴随着我们连续的 ETF 流入的。那可见 ETF 的资金对于市场是有多么关键而且重要的。那目前来看 ETF 的资金没有太大的问题。那再来是 USDT 的资金也没问题。那另外呢，还有 OTC 场外的资金，这个我们就从图表上面看不到了。这种我们用数据会比较好展现只不过呢，这个我们就要额外拉出来了。好，那我们再把级别呢，我们再缩小一点点。我们再把级别回到日线上吧。从日线上来看的话呢，我们目前的调整它有变弱的迹象。我们可以先观察一下我们过去这种强势的调整强势的调整完之后呢，我们肯定是接着后续的连续上涨。比如说当时在这一段它就是很强势的调整，其实也调整了一段时间也有2周的时间，它走这种横向的，然后窄幅的这种震荡。那这种震荡其实就是非常非常强势的。还有我们当时在这个位置微微向上的调整，我们在调整的过程呢，它还是有供应不断的介入，然后我们的回调它的量能都不大，幅度也不大。那我们来看看我们现在吧。我们现在大家可能会以为跌了很多，但其实没有，因为大家可能会认为我们大概从10万，然后我们跌回了9万1左右，你可能会觉得有8、9千美金的跌幅，好像很多，8、9千美金。但其实以我们现在10万的比特币呢，8、9千美金其实也才8%多而已。8%多的这种回调，在我们调整的过程呢，可说是司空见惯，那太多了，并不会说因为有一个8%的回调，就说这波多头走势有多不健康。而且我们这波回调呢，对应的是我们自从6万7的上涨。那我们从6万7的上涨一直到目前你可以看到它其实回调的幅度非常浅，才在236而已。那通常越浅的这种回调呢，就表示我们的趋势越强劲。我们接下来回调结束之后，我们能走的这个趋势它就会越猛。不过呢，我们还是要来看一下我们之前有一条上升趋势线，那被跌破了，那代表说我们这段的回调呢，它就不是那么的强势但它也是一段不错的回调，它不是最强势的那一种，但它也是一段不错的回调。目前它在支撑呢支撑区获得了一定的支撑。
没问题，还可以。但我们在这整段回调的过程当中呢，其实有一个底线就是在这个位置。如果说我们连回调所形成的第一个低点都被跌破了的话，那我认为这波调整、这波多头呢，就真的是岌岌可危。如果还没有回到这个位置的话，那都还不会有太严重的问题。而且你可以看到，我们下跌归下跌，不过我们是并没有放出比我们上涨来更大的量能的，而且回调的这个幅度呢，目前来看也不是到说非常夸张哦。相比我们的上涨幅度，那如果你对于这些交易机会感兴趣的话，非常欢迎你可以点击影片下方的 Bybit 链接。现在只要 KYC 入金$100，就送你$500的仓位，而且可以领2个$500的仓位哦。你可以领比特币、以太坊的，还有下面这个是山寨币的，等于你 KYC 入金$100就送$1000的仓位，你但凡赚钱你都可以提走了。$1000的仓位，你只要赚10%，不管什么方向，你只要做对10%，你就有$100，而且这$100你可以直接出金走。好。那我们再来观察一下山寨季好了。我们现在呢，我认为离山寨季非常非常的接近，虽然说它还不是全面开启，不过我认为非常接近了。我们可以来观察一下，这个是 Total 3，也就是加密货币的总市值，去除比特币还有以太坊的。比特币呢一定要去除，因为我们讲山寨币，那就肯定不包含比特币。那有些人会包含以太坊，但我认为以太坊也应该要被去除，因为以太坊呢，我认为应该要独立拿出来讨论。而不是把它跟其他的山寨币呢全部混为一谈毕竟它的地位跟其他的山寨币还是有很大的区别的。所以我选择的图表是 Total 3，那 Total 3就是全部的加密货币，除了比特币跟以太坊之外，那我认为这个是绝对有参考价值的，就代表了山寨币的市值、山寨币的走向。我认为看山寨币呢，我们要总体一起看我们先确认了做的这个方向、大方向，然后我们再从小的这种细项里面去找机会。或者说找币种，我相信这样会对我们交易更有帮助。就像比特币，如果我们确认多头的话，然后我们再去找入场点位、止损点位出场点位，然后进出场的条件的话，我认为会更有利。我们来判断一下我们当前所处的周期的位置呢，它其实已经来很接近前高了，非常非常接近前高了。我们现在呢，刚刚突破我们在熊市当中下跌之后的第一个大反弹的位置，刚突破。那你可以观察一下其实我们在上一轮牛市呢的山寨季开启之前呢，我们也有这样子的行为，我们也是在突破了上一轮熊市的第一个大反弹之后呢，我们才开启了加速的上涨。那我们当时突破的时候它大概是在2021年的1月，或者是说大概是在这个2020年的年底左右就已经开启了。那你可以看一下其实我们现在呢也大概是在相同的周期当中我们也是用黄色线呢把它给标示一下我们现在大概是2024年的11月，其实我们就减4年2020年的11月，其实跟我们当时突破的时间点呢差大概就2-3个月，不会差到太久。那我相信如果我们根据过往的周期呢，大概也就在2-3个月内我们就会开启山寨季。而且你可以发现呢，我们突破了相同的点位之后呢，它理应要做出非常类似的这种行为，也就是你看一下这一段其实我们真正会感受到山寨季或者说山寨币它的增长幅度还有增长的这个效益远大于比特币呢，其实是在后面的这一段，也就是从2021年的1月一直到我们2021年的5月，大概就是5个月的时间其实五个月绝对不算长5个月在做交易上面其实是非常非常短的时间。那我们要把握山寨季，就是要把握这一段时间，然后我们去好好的掌握，那也就是大概在黄线左右或者说黄线后一段时间。那第二点呢，我们可以来把这个图表跟比特币的图表去叠加一下，我们就可以清楚当我们在开启山寨季，或者说我们要开启山寨季的前一段时间，比特币是怎么走的，它走到什么位置的，然后接下来会怎么走。那我们就把比特币的图表呢给叠加上来。那注意我们这个图表呢叠加比特币的图表，我们是一定要有 log 的，因为以这种级别来看没有 log 的话，这个图就肯定是歪的。K 线代表的是山寨币的总市值，去除比特币、以太坊的。那红色线呢代表是比特币的价格，那其他的线横线、竖线就是辅助线。你可以看到其实当我们在开启山寨季的时候，当时比特币的价格呢已经来到了4万美金。4万美金呢，其实我们上一轮牛市的顶部我们有机会判断得出来，或者说我们在这个区间呢，它就慢慢形成顶部，
大概是在5、6万左右的位置。那你要想啊，我们当时开启山寨季的时候都已经到达4万了，我们最后也只停在5、6万的位置，也就是当我们山寨季开启的时候，比特币上涨的空间就已经非常有限了。其实我们大概也就是再涨个这个25%或者是到33%之间大概20-30%左右的这种上涨幅度。那你要想，我们现在就已经来到10万了，那我们往上的上涨幅度，你说如果到这个14、15万的话，我认为是绝对有机会的。但如果你说我们山寨季确认在现在就已经开始了的话，在10万的时候就已经开始，那我们最后比特币还可以到20万甚至更多，这我就是认为是没有机会的那就取决于我们山寨季是不是在这个时候开始。那再来你可以看其实山寨季开始呢，就可以表示那比特币其实就慢慢它会接近顶部了，慢慢就接近顶部了。最后我们再来看一下资金费率吧。资金费率的话，我们在周一的时候非常的高，非常的可怕，非常的夸张。像当时比特币、以太坊的资金费率，以太坊有到7%、8%，那比特币在周一的时候有到5%、6%，这其实非常高的资金费率。以我们现在的市场阶段来说，那我们在过往呢，当资金费率很高的时候，它也不可能有暴涨，它或许会有这种缓缓的上涨，但是你要它暴涨，那是不可能的。如果说它要有很不错的上涨的话，它一定是经历过了回调之后，然后再上涨，要把这些高杠杆的或者说仓位过重的人先洗掉之后，我们后面呢才会有比较健康的上涨。你可以想想看如果说车子太重了的话，那我们肯定涨不远，因为如果说我们用大杠杆做多的人很多的话，那我们在上涨的过程这些仓位特别重的或者说杠杆特别高的这些人呢，他们就很容易在上涨的过程就把仓位给平掉。那平掉是一股卖出的力量，就会阻碍这波的上涨。那这肯定不是主力希望的状况。而且我们在周一的资金费率，我认为是相对真实的，因为我们是在一段小的震荡之后，我们出现的资金费率很高的状况。如果说我们是在一段暴涨过后，然后资金费率很高，那通常是不太真实的。我们通常要等一段时间因为很正常通常我们在暴涨之后呢，会有很多的止损，空头的止损，还有空头的这个爆仓点位呢被触及。那这种时候资金费率很高就很正常不过我们是经历了一段的震荡，所以我们在周一高的资金费率呢是相对真实的。那我们经历了回调之后，它有稍微恢复的正常一点但我认为还不够低。那通常我们在暴涨之前呢，肯定是越低越好的。如果你觉得这支影片对你有帮助的话，非常欢迎可以帮我的影片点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就是对我最大的支持。真的非常感谢各位，拜拜。